是你给让我的生命，带我到这美好的人间，让我的心中的神，你是海心中的菩萨，我爱你，亲爱的爸爸妈妈。无论经过多少轮回，我要送你的孩子，父母的心永远等为，在为你流浪的海流血，我为天下父母亲，爸爸妈妈，你是我心中的菩萨。无论经过多少轮回，我都要送你的孩子，父母的心永远等为，在为流浪的海流血，为天下父母亲，爸爸妈妈，你是我心中的菩萨。对，听到大家给你的掌声了吗？听到了啊，应该是第一次在这么多人面前唱歌吧？是的，心情怎么样？刚才唱完了以后觉得心情很开心，很开心。其实他最感谢的应该是谁呢？你的上海的爸爸妈妈。你有话跟爸爸妈妈讲吗？爸爸妈妈，我爱你。旺堆上海的爸爸妈妈也来到了我们的节目现场。爸爸妈妈，在我心里面，你的肩膀是我最坚强的依靠。不是远远飞翔，你就是我左半边翅膀。天空再大再远，和你比肩，我也勇敢闯。不是远远飞翔，你就是我左半边翅膀。今天唱的非常好，出乎我的意料。旺堆最大的梦想就是说成为歌手，真的非常棒。我在后面听着听着我都听哭了。10年，旺堆今天在这个舞台上真的很像个小明星哦。其实我相信这次不仅仅是旺堆的一次体验了，是你的一次启程。谢谢大家。当你在演出的时候，没有想到你西藏的爸爸妈妈此时此刻会在哪儿？旺堆的爸爸妈妈，请到我们的舞台上，有请。走了多久，想了多久，安慰自己在同一片天空，离开太久，思念太久，我想我也出现在你梦。太幸福了，我可以在这么大的舞台上唱歌，我爸爸妈妈也来了，我的梦想也实现了。